拦截引爆 B 家中，消息轰动二岸三的，而他的家人却迟迟不肯露面。有消息称拦截英隐秘会成员一直都为拦截英的身后事奔波，希望有人能出来帮忙办一下丧礼，眼看就要暴尸街头。最后古天乐发声表示，香港演艺人协会将会帮助处理拦截英的身后事。其实在拦截英去世的消息已经曝出，来的生前好友林建明曾给拦截清发过消息，告知了拦截清拦截英去世的消息，而蓝家人一直没有回应。最后林建明无奈只能对外宣称联系不上蓝家人。好在香港的警方找到了蓝杰英的家人蓝杰清。今天上午蓝杰清在两位亲友的陪伴下全副武装的来到殓房见蓝杰英最后一面。整个认领过程大约持续了一个小时。期间蓝杰清一言不发。认领结束之后，几人坐车去了金钟的酒楼吃饭。大约在中午11点45分，蓝杰清吃饭结束走出酒楼，等候记者前去采访，极力要求蓝杰清发表一下对妹妹去世的看法。蓝杰清无奈说了句，我没有话要回应。短短的一句话，仅有七个字，这是蓝家人对此事的态度。从这几个字中，我们似乎可以读出蓝家姐姐对蓝家妹妹的感情平淡至极。人们都说姐妹情深，但是在蓝杰英这我们却看到了荒凉。据悉蓝杰英患病多年，钱几乎都花在购买药品上，造成其经济拮据，生活困难，唯一亲人只有哥哥和姐姐，父母早已不在，而多年来哥哥姐姐对他甚少关心。听说蓝杰英生前与家人最后一次见面还是在两年前。不管怎么说，蓝杰清还是把妹妹的遗体领回了。据最新的消息，蓝杰清顾虑颇多，还未决定处理蓝杰英的后事，但是有交给圣亚纳天主堂帮忙，因为早在2013年蓝杰英就已经成为了天主教徒，圣名为 Maria， 天主堂会在遗体火化之后提供灵位。圣亚纳天主堂今天已经发出通告，将在本周五晚上8点为蓝杰英举行追思会，而蓝杰清则希望能尽可能低调处理追思会，并表示当天不会安排媒体采访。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